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电影实力郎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女孩为获得美貌疯狂使用整容液，最终为此付出惨痛代价的动漫电影《奇奇怪怪整容液》。一只是一名化妆师，为了生计不得不服务各种明星，美梨就是其中之一。她最近刚刚崭露头角，虽然知名度不高，脾气却很大，每天都摆着一副臭脸，甚至说不想看到一只的这张大饼脸，还要求他戴上口罩，如果不从他就用各种尖酸刻薄的话攻击一只。这种事情每天都会上演，只是今天一只等来了一个解围的男人智勋。智勋是新来的男演员，不光长相帅气，学历也很高。见到一只后，智勋不由自主地夸奖他眼睛好看，一只非常高兴又意外，但却引起了美梨的不满。他训斥着一只，破坏了一只被人认可的满足感。不过在走廊里，智勋却安慰起了一只，并得知眼前这个胖胖的女孩之前还是跳芭蕾的，但肥胖让一只完全没了自信。到了晚上，郁闷的一只跑到超市买了一大堆啤酒薯片，看这阵势回家又是大吃一顿。结果刚回到小区，一只便不小心摔倒在地，望着地上的薯片和一只肥硕的身躯，保安大爷并没有出手相助，反而冷嘲热讽，你要是能少吃点东西，走起来就轻松多了。这些话再次刺痛了一只的内心，不料一进家门，母亲又开始了数落。郁闷之下，一只只好将自己关在房中。而在电脑上查看新闻时，他发现自己成了广告里的反面人物，这大口吃着东西的模样引来无数人的嘲笑，也让一只觉得非常难堪。这时他无意间看到了一条广告，你想迎接全新生活吗？零副作用零后遗症，可以马上变美的唯一道路。一只迟疑了一会儿，还是点了进去。次日他收到了一个快递，快递里有几瓶液体和一个 U 盘，这几瓶液体就是广告上说的整容液，而 U 盘里则记录着整容液的使用方法。先把整张脸浸泡在液体里，一段时间后直接切掉脸上多余的肉，再重塑一张新的脸。这一幕让一只看呆了，同时也深深地吸引着他。一只真的使用了整容液，当他走出房间时，父母也被他的面貌吓了一跳。一只的脸果然瘦小好看了许多，但身材还是一样的肥胖，所以夜幕降临时，一只按照快递里的地址找到了整容业总部。在这里，一个美丽的女人接见了他。他告诉一只，之所以找到你，是想让你做我们的模特，但是整容业的造价非常高，要想彻底改变身体还得支付2亿韩元，而且这只是原价的十分之一。现在一只已被这种整容业深深吸引，他回家逼迫父母拿出2亿韩元，但这并不是一笔小数目。正在父母为难之时，一只拿起水果刀对准了自己的脖子，无奈之下父母只能选择妥协。为了获得美丽的面貌和身材，一只快疯了。随后他拿着钱再次去找到了女人，这一次一只将身体都泡在了全是药水的浴缸里。做完这些，女人便开始在他身上动起了刀子，将这一块块的肥肉都切掉。当一只再次回到家时，他已完全改头换面，成了一个光鲜亮丽的大美女，不但面容姣好，身体也是一级棒。一只再一次向母亲开口要钱，见母亲开始犹豫，一只又生气说道，你女儿已经是最漂亮的人了，难道不应该买一些漂亮的衣服吗？无奈之下，母亲又拿出了自己的银行卡。而来到街上，一只的美丽瞬间吸引了所有男人的目光。这一次他准备好好包装一下自己，直接买了1300万韩元的昂贵衣服，还为自己取了个艺名雪慧，这样就有机会钓到有钱的金龟婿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一只参加了一个富二代的泳池派对，他完美的身材瞬间成为全场的焦点。在这里他遇到了美丽的经纪人，对方答应把一只也捧成当红明星。一只开始有些心动了，但回到家以后，他发现自己的小肚子又开始长肉了，所以当晚一直不顾母亲的劝阻，再次使用了整容液。而这一次他泡的时间久了一些，超过了30分钟的阀值。当他站起来以后，发现自己的肉已全部溶解，一直惊恐地在浴缸中挣扎。闻讯赶来的母亲也被眼前的一幕吓懵了，此时的一只成了一个怪物。无奈之下，父母只得溶解自己的肉往一只身上贴，虽然总算救回了女儿一命，但一只也因此成了一个怪物，之前的选美皮囊已经不复存在。为了恢复如初，一只连夜来到了整容业总部，看到眼前的一只，女人也是很无语，而且一只现在已经没钱整容了，所以女人将她推开。
让他回去凑钱再来，一直不断地祈求着。最终女人只同意恢复他的脸，但身体还是让人无法直视，因为这不但需要一大笔的钱，还要大量的肉，一直有些崩溃，他还是无法接受现在的样子。于是一直一不做二不休，直接扑上去杀掉了女人，并用她的肉修复了自己的躯体。此后一直如愿进军演艺圈，美丽的海报也被他取代。而此时一直发现美丽已不见了踪影，经纪人说她可能已被金主抛弃了吧，要想一炮而红是要付出代价的，也许自己会走上美丽的老路。正郁闷时，一直再次遇到了帅气的志勋。为了体验到爱情的滋味，他开始频繁出入健身房，因为志勋每天都会光顾这里，所以二人顺理成章地开始了交往。有了心爱的人相伴，一直变得更加重视外貌，他经常看到一些可怕的幻象，认为自己再次破相了。每到这时，他便要求父母再给自己一些肉，但此时父母早已是骨瘦嶙峋，已经没有肉可以再给他了。一天晚上，一直在浪漫的场景下被世勋表白，他觉得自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。随后二人回到志勋家中，在这里一直看到了志勋的家庭照，他的大姐长得非常漂亮，二姐却相貌平平，一直对此非常不解。志勋却说二姐才是真正的天使，如果你见到她一定也会喜欢她。说罢志勋开始制作甜点，一直则来到了世勋的书房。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他竟然在这里发现了整容液，而且志勋的抽屉里塞满了各种女性身份证。如此看来，志勋很可能也是通过整容液变成了帅哥，而且他用于整容的肉全都来自于那些女孩。想到这里，一直心里无比的慌张，看来自己也会是同样的下场。在吃点心时，一直想借口上厕所逃离这里，但却让志勋发现了他的异常。无奈之下，一直走进了厕所。更让他惊恐的是，这里竟是一间溶解女孩的手术室。此时志勋也露出了他的真面目，其实从一开始他便认出了一只。为了得到他的眼睛，志勋想出了一系列方法诱骗一只。到此为止，另外一个令人细思极恐的故事呼之欲出。原来志勋并不是男人，他就是相貌平平的二姐。和一只一样，二姐也经常遭人白眼，为了变漂亮，也为了摆脱做女人的痛苦，她开始不停地杀人。最终二姐展示了自己收集的藏品，她切下的一只美丽的眼睛将她据为己有，安在自己身上。此后二姐的猎艳生涯并没有终止，她和经纪人狼狈为奸，到处搜寻美丽的女人，想尽各种方法杀掉她们，把最美丽的五官拼在一起。该片改编自前几年大火的网络漫画《整容液》，片中不择手段获得美貌的主角不得善终肯定是必然的结果，最后被荣幸的人性和嘶吼着的自尊，真是人类一生的不幸。但更为惊悚夸张的收尾让故事本身更有力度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到这里啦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哦，我们下期见。